此同时，美国批准了23亿元对台湾的军售。好，那在这个时机点，对台军售它的内容项目对于台湾来说重点是什么？好，那重点就是说，它传给我们，它卖给我们的东西是叫先进战术数据链。那系统升级计划及相关设备，好难懂哦。它叫跨域解决方案 CDS， 然后全球卫星定位系统 GPS， 这个大家懂。然后接收器、通讯设备、需求分析、工程技术服务，好，它大概就是7500万美金，好，算起来大概就是23亿。他要跟我们合作这，可是这些我们本来就有啊，很厉害啊。那个我们都是有的是明规的，好，有的是不同系统的。那重点在 CDS 这个东西， CDS 是什么东西呢？ CDS 它是一套叫做解决方案，就是我们在做电脑是，就是做我们在电脑卖电脑的时候，好，那个有一种叫做卖 equipment， 然后有一种是叫卖 solution。 那像比如说我卖一台那这个笔记型电脑给你，那叫设备，可是我笔记型电脑有帮你灌软体啊，有帮你做设计你公司的需求啊，好，还有一些软体都灌在里面，那个叫什么？那叫 solution， 好，就解决方案。所以 CDS 它是一套解决方案，它在针对什么东西？它叫跨域解决方案。所谓的跨域就是说，我们现在各个不同的电脑系统间，比如说台军跟美军之间，它的通讯那结构或者它的数据或者是它的档案、应用程式、软体，那他们的格式是不一样的，资料库格式也不一样。比如说我一张图片，我从台湾这边拍到了，然后就共军有一张战场图像，我要把它传到美军那边去，那可能会有问题，因为中间还有治安的问题，对不对？然后可能我的定位，我的图像上面是没有这个GPS 定位的报道的，哈，然后没有标示的啊，你现在看到。现在在电视上面拍摄的那个乌克兰无人机有没有拍到了那个俄军的画面，上面是不是都有一个俄罗斯的国旗，每一个人那每一个车子上面都会出现一些小小的，好，这个就是有标示的哦，了解。那比如说台湾可能没一个技术，可是美军现在的技术可能已经到这边了，那么这些东西呢，然后双方就通联，上面会有问题，那个战场情报的传输是很快的。好，所以很快的意思就是说，美军的标准，我从发现目标到我的炮兵打下去，那他的目标是2分钟。好，如果2分钟之后我一发现目标，哎，那个王思琪的车子在那里，哈，我一个炮要打下去，两分钟之内，你可能红灯才刚刚还没顶完，然后炮弹就下来。那么这么快的状况下面，他就必须用电脑来传输，不是那一个个电话报。好，那么所以美军这个只是我们美军现在一直很担心台湾的叫做 C4ISR， 就整个指挥通联的系统跟情报分享的系统，他必须在乌克兰战争经验中间，美军最乌克兰最大的帮助，它其实是情报分享。比如我空中看了，我卫星看到的，我战斗机看到了，或我什么。这种各种侦监设备看到的东西，我马上要传给一线的台军。那如果照现在的通联记录，我可能已经一天以后了。好，所以他现在要把这个东西弄进来，然后就是技术升级了，让我们速度更快。他又怕台军的电脑被害了。那这样子的话，病毒就透过台军的通联系统，我就钻到美军系统里面，就把它破坏掉了嘛。那所以什么？他要有一个闸门。好，来挡住病毒，或是过滤，或是干嘛？所以叫跨域解决方案。了解。那美军要做到跨域解决方案，要做到什么东西呢？就三个任何，好，它在任何设备，然后任何地方、任何时间，我都能够，然后跟任何人，然后包括我的盟军、我的友军，然后我的高级单位跟低级单位，我都能够相互通联，但是又要再确保治安。所以它要变成一个解决方案，它不能只卖设备给你，它不是设备的问题，它中间还有很多的什么工程师啊，所以它这个计划里面有说，美国同时要派大概200个工程师来进驻台湾，然后来协助台湾的部队，然后建立这样子的系统。那为什么要建立这样子的系统？因为这样子才能够让美军台，也就是说他坐实了一件事情，就是台军跟美军以后是一体的。是连通作战的，可以分享情报，及时操作的。
那就比如说像什么海风大队啊，美国卖我们的鱼叉飞弹啊，什么东西，他可以马上就把敌军哪一条船在什么位置，好，你现在赶快把它射过去啊，射到方位角是什么地方？那个他卖给我们的 GPS 不是我们车用的，我们是军用，他军规可以精确到一米以内，那哦，就是都他非常的精确的定位，帮就瞄哪里就打哪里，所以他的。它的那个精度是非常好，了解。这整套弄给我们了以后，美军跟台湾可以联合作战，这是所有工作的基础。哦、就把那个桥接架起来了，两边一起。是。最近这段期间，我们又发生了金门这个海域上面两岸之间的那些船只的一些冲突。这件事情其实美国也有在关心哦。对，美国不但关心，而且美国的政府的各层级都发言了。比如说这边讲说美国国务院发言人 Miller、他讲了，他说美方正密切关注北京行动、继续敦促各方保持克制，敦促中国与台湾进行有意义对话，以减少误判风险。这听起来已经讲过很多遍了，对啊，这样讲好像人家以为北京也没在听呢。可是这是政治面的讲话、真正在美国的这个系统里面，今天发言其实有一篇报道大家很多人都忽略了，那个是美国海岸防卫队的司令，那讲话了，是一个女生，她讲话，她说这个事情呢，这个中国对于灰色地带的挑衅，是在全世界各地不停的上演，而且近年来越来越多的趋势，所以美国海岸防卫队也跟各个盟友，展开了广泛的合作。美国防卫队、海岸防卫队哦，你听起来是只防卫美国海岸 ？No， 那他派了船舰，他也防卫其他国家的海岸。所有自由时间的、自由世界的海岸线、海陆、海运线，他都防卫，所以他也跟日本、跟菲律宾展开了广泛的合作。他派了海岸防卫队，去年就派了两条船。两条大船到关岛还有菲律宾、来协助跟教育训练所有的这个盟国的盟友怎么样子去应对灰色地带的这个应处、所以、他还派他海岸防卫队的这个军舰呢、那个舰船、美国海巡通过台海来帮我们画中线、那么他不会去贴到大陆海岸线，贴到金门马祖，因为那太敏感了、但是他就提出了他的一些经验教训，所以你看美国的反应，他其实是，对，那还蛮多层次的，他的层次非常的明显，应对灰色地带，我海岸巡防队我应该做什么事情，然后国务院发言人他做什么、做政治面的反应，但是技术面他就由海岸防卫队来进行。好，那所以你看台湾的这个还有这个国防授权法，好，那这个是跟着刚才。这个23亿美元，它其实在那个之前都已经过来了。对，好，也就是说，它的国防授权法，它其实里面涵盖很多项目。去年通过的时候，我们就说，好像什么绿扁帽啊、常驻金门那个两栖营啊，好，那么它在做什么？它在做教育训练。了解。它来训练我们达到美军水准，它其实跟它的意义是一样。它所以它先要训练我们的部队，它的操作点规范，能够知道美军在这个命令是要做什么事情。然后我们的部队的水准、训练水准能够达到美军水准，然后这个通联再下来以后，台军跟美军就可以共同作业。了解，对，所以是整套的，对，整套的合作。好的，感谢坤昱哥这样一解说，我们大家就懂了。